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Dyson V8 係一部高效能無線吸塵器，保持佢嘅性能需要定期保養。首先，記得每次使用完後，清潔吸塵器嘅集塵筒。將集塵筒從機身取出，打開蓋子，將灰塵倒入垃圾桶。這個步驟可以確保吸塵器保持最佳吸力。接住，檢查濾網。Dyson V8 有兩個濾網，分別係位於機身內部同側面。每個濾網可以用水沖洗，建議每個月清洗一次。沖洗後，將濾網放在陰涼處自然風乾，唔好用熱風或陽光直曬，避免損壞濾網。再者，檢查吸頭同刷子。如果刷毛有纏繞髮絲或者其他雜物，影響吸力，建議用剪刀小心將其剪斷，保持刷頭清潔。如果你發現吸塵器出現異常噪音或吸力下降，可能需要更深入檢查。這時可以考慮我哋提供嘅免費診斷服務，專業技術人員會為你檢查問題所在。維修嘅時候，記得我哋可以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你喺忙碌生活中無需親自送修。所有維修前報價都會透明清晰，讓你心中有數。最後，為咗確保你嘅Dyson V8繼續保持最佳性能，定期進行保養係非常重要。只要跟隨以上步驟，你就可以確保你嘅吸塵器如新一樣，隨時準備好面對任何清潔挑戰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